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到了北京越野野超大挑战重庆站的现场。大家可以看到我的身旁是上百辆北京越野重庆的车主来到了现场。今天呢，在我的身边有 BJ40 的增程 BJ40 燃油，还有 BJ60等等车型。重庆的北京越野车主真的是太幸福、太 happy 了。可以说，今天是一场车主的大联欢，也是一次越野的大挑战、大碰撞。这一次开始。上百台北京越野的车辆已经进入我们的越野赛道了。现在在熟悉场地哈，待会儿他们还会转过来。好，我们已经可以看到头车已经缓缓的转过来了，后面跟了非常长的车队啊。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这次比赛的规则吧。待会儿参赛的这些车主他们会单车出发，每个车的副驾会摆一个水桶，水桶里面摆个水杯。然后经过这个越野赛段之后呢 ，PK 的是最后哪辆车水杯里剩的水最多，就可以获得3000块钱的大奖啊！如果水量相同的话，就比谁开得更快。其实这个越野赛道啊，大家看着挺平的，但实际开起来不是那么简单嘛。我们可以看到是有非常多的泥泞路段，然后各种炮弹坑，还有驼峰等等等等。好，现在头车已经经过我了。好，看前面上百台车辆已经开始适应场地了。哇，这么多 BJ 的车型在一起，我还是头一次见。是不是重庆的北京越野车主全部都到现场了？哇，太壮观了！刚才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比赛规则啊，是考验的是各位司机对自己车辆的驾控能力。包括也要考验车辆本身面对各种复杂路况时底盘带来的一个舒适性。其实今天的整个赛道的路况，对于我们北京越野的各款车型来说，都相对来说是比较简单的。虽然说今天是一个比赛，但也可以把它看作是北京越野车主们的一次大联欢。这一块专业的越野场地，对于北京越野的车型来说，确实太简单了。其实也可以看到，北京越野的各种车型是进一步拉低了我们普通老百姓的越野门槛，不用老炮也能野，全民都能玩嗨专业赛场。比如说前不久刚刚上市的北京越野 BJ40 燃油，它的最低的起售价只要12.69万元起。这款车呢，它就搭载了越野无敌4件套，专业越野大梁，内嵌式反滚架，越野3把锁，标配2.5吨拖挂等等硬核的越野配置。在面对一些简单的越野路况时，绝对是能够从从容容、游刃有余的应对。其实比赛最后啊，每一位参赛的选手，不管成绩如何，他们的心态都非常的好，非常的高兴。比赛的意义并不是输赢，而是结交一帮志同道合的好朋友。无兄弟不越野嘛，北京越野给用户们创造的正是一个和大家一起共同交流学习的机会。我们可以看到，今天现场很多北京越野的车型都增加了一些个性化的改装，带来了更加漂亮的外观和更强的性能。这一部分改装车的车友呢，他们也能够得到更多的尊重。这就是越野大家庭今天最大的意义。